伫遮咱三甲来读上帝的话，两个所在。第一个所在是哈巴谷书3章17到19节，第二是诗篇134篇第1节到第3节。阮先读哈巴谷书3章17到19节。世事无花果树无结果子，葡萄树也无葡萄。世事橄榄树无结橄榄，田地无产五谷。世事羊群拢死了，牛条内无牛。我游玩要因为上主来欢喜，因上帝我的救主快乐。至悬的上主赐福，赏赐我快乐，伊予我亲像母鹿同款，骹步稳健。伊予我伫悬山顶安稳行踏。另外一个所在是诗篇134篇第1节到第3节。上主的正路卜啊，爱阿罗上主。所有夜间的圣殿侍奉的人，拢爱阿罗伊。恁爱伫个伊的圣所中举手来祈祷。恁爱阿罗上主，愿创造天地的上主对锡安赐福互恁。愿上帝的话成做咱的帮助甲祝福。伫遮，咱要来邀请咱本堂的牧师、林牧师来传讲的信息，伊的题目是年冬的感恩甲祝福。咱恭敬来领受。各位兄弟，大家平安。伫咱要领受上帝信息之前，咱大声来祈祷。是阮疼痛的主，阮感谢你，因为伫寒冷的寒天的中间，你犹原赏赐阮有温暖，互阮欢喜阮的心、阮的骹步，来到伫圣殿来敬拜你，搁领受你的话语，互阮的心神得到活，诚侪阮心灵的活命的美娘。主，阮感谢你，也求你来赏赐你的福气，互阮，求你的圣神也拍开阮的心灵、阮的目睭。也互阮看出你话语中的奥妙，诚侪阮的帮赞。阮安尼祈祷是我靠救主耶稣基督的圣名，阿门。今仔日是旧历过年进前最后的一个主日，伫即个拜五就是除夕啊，咱拢要围炉啊。礼拜六是新正初一，伫遮嘛甲咱提醒一下。咱伫拜六早起的10点半，咱有新春的礼拜，欢迎咱初一早，咱来教会来领受上帝的祝福。咱华人的社会有两个过年，就是新历的过年甲旧历的过年。咱讲新历的过年，则拄啊过无偌久，就是元旦。真侪人，特别是少年人，拢会参加跨年的活动。到伫遮个出名的所在，亲像101美丽华伫遐来参加即个甲人伫遐来倒数看烟火，非常的闹热。总是咱新历的过年假期只有2天，较短若定。那安尼比较落来。旧历的过年就较久，上无有5天，所以咱伫旧历过年的时阵，咱会当安排较侪的活动，咱嘛会当利用时间，甲厝内人好好啊团圆，或者是去拜访亲情，然后出外去旅游咱讲爱新春爱行春爱行才有春，咱嘛会当来好好啊来休困备办过年过来继续伫咱的生活、伫咱的事业来拍拼。所以，若是用安尼来看，咱台湾的社会犹原是较重视旧历的过年。过年的气氛甲心情嘛较无共款。犹太人因犹原是有2个过年，头一个就是搬过节。搬过节，咱知影这是记载伫出埃及记，是纪念上帝的拯救。这个节日
关系到以色列民族因的生存甲因的来源。另外，犹太人因的过年，因的另外一个新年，差不多是每一年9月中，伫遐来做因一年的开始。伫因的新年有10天，当然毋是伫遐休10天，因可能休头2天。但是这段时间10天的中间，拢叫做新年。伫第一天叫做分扫角的日子。若是伫有圣殿的时，就是祭司伫遐咧分羊角，羊的角，羚羊的角。若是即马因可能是伫会堂有遮个律比、遮个教师伫遐来分即个羊角。伫遐主要是要呼召人来悔改、来反省。伫犹太人因过年的第10天，这是上重要的一个日子，叫做赎罪日。犹太人因认为上帝的生命册拢会记载人即一年所有的行为，特别你有啥物好的、啥物歹的。但是伫赎罪日即一日过，就会甲砍起来。意思讲，你即一年你所有的罪过，你若是无有赶紧认罪、无悔改，你的罪永远就记伫即个生命册的顶面。所以伫赎罪日，因爱禁食，伊嘛爱到伫会堂，伫遐来祈祷，伫遐来赎罪。伫遮咱看到犹太人伊的搬过节以及新年，拢是因重要的节日。这就是用因的农业生活做基础。搬过节大约是伫春分了，所以是伫春天，是遮个农作物开始生长的时阵。因的新年另外是伫即个秋分进前，差不多就是农作物来收成的时阵。因伫秋天，因看到即个树叶对树顶伫遐来落落来，这是代表死亡。总是伫遮的背后，因也期待新的生命。所以咱看到犹太人因用秋天来做一年轮替的时间，就是通过伫上帝面前来认罪、来悔改，互因的人生另外有一个新的开始。所以伫遮咱看到，毋管是伫东方的过年，也是犹太人，也是其他所在的过年，拢是有一个意思，就是代表改变、代表换新，以及对伫未来的期待。总是咱嘛要想，未来真正敢会较好？咱拢介意听到好听的话，人甲咱讲恭喜、祝贺的话，咱拢听过，亲像明天会更好。但是明仔载真正会搁较好吗？伫今仔日的圣经节，咱读到哈巴谷书第3章17节到19节。大声先知讲：蟋蟀无花果树无反应，葡萄树无结果子，橄榄树也无收成，田园无出五谷，巢内无半只羊，羊巢、牛巢也无牛。先知伫遮是安怎伊会安尼讲呢？先知敢是应该爱讲祝福的话？亲像咱嘛拢希望会当有牧师甲咱讲祝福的话、鼓励的话，互人有望的话。但是先知是安怎伫遮咧讲遮个看起来真悲观的话呢？大先咱爱知影先知的角色是啥物？先知的职责就是引带人民来遵守上帝的话，然后正确来敬拜上帝。所以咱嘛会当看到，特别伫圣经内面，伫遮以色列历史的中间，若是先知出来的时阵，或者是先知讲真济话的时阵，通常是即个乱世，就是讲世界的局势真无好，或者是人民社会真混乱迄款的时代。特别就是国家甲人民因离开上帝的时阵，
所以先知就会出来指出因的罪恶。伫旧约，咱嘛会当看到，这先知也常常是无受人欢迎。当然，咱即马伫读圣经，咱知影讲，遮个人因真正是上帝派来的先知。但是咱嘛看到，遮个先知敢是常常互人拒绝，常常互人压迫，甚至会去用掠去关，去互国王甲杀死。但是另外阁有一种的先知，叫做假的先知。遮个假的先知，因常常会配合遮个有关系的人，或者是遮个领袖，也是讲遮个有利益的人，伫遐讲大家真爱听的话，或者人民失去敬戒的心。当然，遮个假的先知嘛会当伫遮来得到遮个利益。咱伫圣经嘛会看到。当然，咱即马伫看圣经，咱知影讲啥物人是真的先知，啥物人是假的先知。但是伫迄个时阵，人常常是看袂出来。伫先知哈巴谷的时代，有原是乱世。迄个时阵，北边进前因分出来的一个国家叫做以色列国，但已经去互亚述帝国来消灭。虽然即个亚述帝国伫迄段时间嘛捌威胁到犹大国，就是南边即个留落来即个较细的国家，总是好佳在遮个危机也拢一个一个解除。咱若是读圣经列王记、读以赛亚书，咱就会当看到遮个故事。总是伫东边伫以色列、伫犹大国的东边，阁有一个另外新的一个国家叫做巴比伦帝国。伊非常的强然后伫遐真努力对伫即个亚述来用兵要出兵要甲亚述来攻打落来。所以即个时阵，亚述虽然进前捌真强过，但是伊的势力就开始慢慢揪起来。伊的势力嘛离开即个犹大国的北边，反倒转即个时阵犹大国伊会当阁有气力，然后就北去将进前以色列国甲因占的土地甲一寡城市甲因占转来。即个时阵，遮犹大国的人民因就抓准讲，国家即马已经真好势真太平甚至敢若真强的款。总是先知哈巴谷，伊伫遐已经看出来，即个巴比伦伊得要来统治即个亚述国，甚至嘛继续来派兵来攻打犹大国。所以先知伊就向上帝提出呼求，搁伫遐来责备遮个罪恶。啥物款的罪恶？特别是以色列人因对偶像崇拜的罪恶。咱来知影，伫旧约的偶像侪拢是甲农业生产有关系，亲像咱所熟悉的即个巴力，咱拢会读到。这是代表丰收甲生产的一个神明，所以嘛伫遐来延伸出侪遮个甲淫乱有关系的风俗，这拢是上帝所厌恶的代志。上帝定定伫遐派出先知，嘛提醒因来照着上帝的律法去行，主要就是爱遮以色列人甲遮个迦南地的人有分别。因为迦南地的人因以往就是拜遮个神明，遮个上帝所无欢喜的代志。上帝爱以色列人甲因分别，专心来敬拜上帝。所以哈巴谷伫遮伫讲，可能伫未来的日子的中间，遮个生活会拄着困境。咱爱注意，哈巴谷伊的表达是渐渐进展的。伊大声伫遐伫讲着无花果树、葡萄树、橄榄树，这是伫迦南地三种真重要的果子树，也分别代表春天、夏天、秋天三种的产季。若是无花果树，
伫春天的时阵来结果子，伊会当做无花果的干，还是无花果的饼。葡萄是伫热天的时阵来结果子，会当食，会当做干，会当来做酒。这是真侪人拢介意。柑仔，柑仔树会当生柑仔，这柑仔会当加油，当然嘛，伫因的食面中间嘛会当来食。总是咱看到遮个拢是属于叫做经济的作物，毋是民生必须爱的食面。若是无有遮个果子树，人抑阁袂去咬着，但是会影响到生活的品质。总是先伫继续讲到遮个五谷，这就较严重，因为人拢爱食五谷，特别是即个小麦、大麦。若是无有五谷，人可能就食较无较好。但是呢，有缘袂枵死，因为若是有羊、有牛遮个动物，因会当食草，因食草了后就有奶，因为古早遮个以色列民族有缘是即个饲牛饲羊，遮个畜牧业。所以咱嘛看到圣经伫遐咧形容迦南地是流奶甲流蜜的土地，因为伫遐有水草，互牛甲羊会当食着奶，有果子树，有芳会当去遐输遮个花蜜花粉，就有即个蜜。所以圣经讲，即个土地真好，有草有果子树，是流奶甲蜜的土地。总是咱看到先知哈巴谷伫遐继续讲，情形会搁较严重，因为连牛甲羊可能拢无去啊，可能是拄着瘟疫，可能是拄着抗旱，连草拢无去，拢死了了。嘛可能是拄着战争，也抵到遮个牛甲羊拢去互政府征收，还是去互敌人来抢走去。总是就算拄着即款的情形，先知哈巴谷伊有缘继续讲，我有缘要因为上帝来欢喜，因为上帝我的救主来快乐。咱来知，这毋是一种叫做自我感觉良好家己安尼感觉拢无要紧，毋是。嘛毋是一种叫做阿 Q 一种叫做精神胜利法认为讲我家己好势就好然后家己去转换，毋是。这是一种出于对上帝有愧力会当帮赞的信靠的宣告。所以伊继续讲，至悬的上帝赐我愧力，伊互我亲像鹿母共款骹步稳行，伊互我伫关山顶安稳来行。当然，伫台湾咱已经较无看到啥物鹿啊、啥物羊伫山野伫遐咧走。总是咱绝对袂去听到讲，鹿啊也是山羊跋落来袂就算是伫真悬或者是真滑的路，因有缘会当走甲真好势。先知伫遮用安尼来形容伫讲，伊的快乐甲平安，毋是对遐个讲会当互人丰收、互人得到真好势才会心明来，嘛毋是伫遐伫倚靠埃及或者是倚靠巴比伦才会真强的国家来，是对信靠上帝，互伊会当有信心来面对未来的挑战。伫过去2016年的中间，咱看到台湾社会有真大的变动，小英政府来上台，咱台湾有经历第3遍政党的轮替。当然，毋管你是支持啥物款的政党，或者是你的政治立场怎样，总是咱爱知这是伫华人社会真重要的一个民主的成就。咱讲华人的社会，即卖就剩中国、新加坡甲台湾。咱看其他的国家，因绝对毋敢想讲啥物叫做政党轮替。当然，毋知是毋是真正会发生。
总是台湾会当安尼经过遮个，我想这嘛表示讲咱诶民主诶素质继续伫成长诶中间。虽然是安尼，咱嘛看到台湾内部咱诶政治、咱诶经济有缘袂当真稳定。虽然看起来股票有起，但是人民诶大部分诶生活有缘是共款，无真大诶进步。咱嘛看到咱诶社会真济诶议题，抑阁无法度得到真好诶解决，甚至继续伫遐伫讨论，也是讲伫遐伫抗争。当然伫国际上真侪人拢会注意嘛，拢需要注意。川普总统伊已经上任啊，伫台湾时间是昨昏，伫1月美国是1月20，伫遐来上任。真侪人嘛拢对伊有所期待，真侪人嘛会想讲，真乐观想讲，伊是毋是会照顾咱台湾，也是讲会提升咱台湾国际的地位？事实上，咱爱知影，川普伊是虾米款出身的？伊是生理人，所以伊真清楚知影虾米叫做利益。但伊即马是美国的总统，伊讲的事实上有缘是美国国家的利益。所以今仔日台湾伫美国眼中，除非咱会当对因的国家利益有贡献，若无，咱会知美国有缘是将台湾当作因伫甲中国伫遐伫谈判的一个机制，咱华语讲筹码安尼若定，这是咱应该爱认清楚的事实。其实咱看旧约，咱若是研究遮以色列人的历史，咱嘛会发现台湾伫国际上咱的处境，甲旧约时代以色列真类似、真相像，拢是周围有遮真强的国家。过来伫地理上也是叫做兵家必经之地，毋是兵家必争之地，就是讲人若要经过就经过，毋管你要欢迎伊无，伊若要过，你着爱互过，伊若要摕物件，你着爱互摕，这叫做兵家必经之地。但是咱台湾甲以色列的差别是，以色列因伫陆地顶面甲遮个国家拢有相接，所以真容易互敌人着来入侵去。若是台湾，咱四周围拢是海。所以也安尼形成一个真天然的隔离，这是上帝所赏赐予咱真好的保护。咱伫哈巴谷书，咱也有读到，今仔日伫哈巴谷来看，就算犹大国因拄到迄款的情形，总是先知有缘提醒人民，毋通为着经济来拜遮个偶像、遮个假神。嘛毋通去倚靠遮个真强的国家来帮助伊，却是着爱倚靠上帝的拯救甲帮助，这才是上主要、上大的福气。今仔日伫台湾嘛是共款，咱台湾有真水的土地，福尔摩沙是美丽岛。圣经讲，以色列讲迦南地是老练甲美丽地，咱就感觉真好啊。事实上，你若去以色列，你若看，其实北边加利利较青翠，安尼若定。若是到伫较南边耶路撒冷以南，拢是咱叫做旷野，也是讲拢是石头的地，安尼嘛叫做老练甲美丽地。台湾毋知要留啥物，但是咱嘛看到，以色列因即马因出产的即个蔬菜、青菜、水果，真侪拢是外销到伫欧洲，趁真侪钱。所以咱看台湾其实有真水的土地，上帝互咱的祝福。台湾嘛有真拍拼的人民，台湾的百姓嘛拢真善良，对无？
咱毋敢讲是啥物意思。你敢无善良吗？当然，咱伫社会看到一寡遮个社会事件，好亲像真歹，当然新闻拢是报无好诶嘛。过来啥物所在无歹人，但是至少，咱伫台湾生活，你嘛感觉真自在，你嘛感觉真好势。上帝互咱踮伫台湾即块真水诶土地，但是咱欠缺啥物？欠缺信心。特别咱欠缺有正确的信仰所带予咱的信心，这是因为咱大部分的人抑阁无认捌上帝。咱基督徒伫台湾，当然抑阁是少数。虽然伫台北，咱会拄着真侪基督徒，但是除了离开台北以外，真侪所在抑阁无教会，甚至基督徒的数量嘛真少。整个比例来看，基督徒伫台湾有缘无超过10%，所以伫遮咱爱拍拼，咱爱为着台湾祈祷，咱爱求上帝赐福。搁较重要就是互福音会当传遍到伫台湾每一个人的心中。我相信，当咱每一个人拢会当敬拜上帝，会当来倚靠上帝，这就是比所有遮个强的国家会当带予咱搁较侪的福气。最后，咱一年的结束，年终也是感谢上帝，祈求上帝赐福，搁咱互相祝福的时阵，伫教会拄则司会长老也有感谢上帝。咱伫过去的日子，上帝回应咱的期待，咱的祈祷，因带蔡牧师来到双连教会，诚侪咱的主任牧师。打伊来也要继续带领咱双连教会。咱嘛看到蔡牧师为着要互咱伫信仰搁较清楚，所以伫伊即几个月的讲台信息安排，拢安排系列的主题，就是礼拜，就是祈祷，就是读圣经。过来伊伫过年过2月初7，也要开一个课程，叫做小组的课程。伫遮嘛邀请咱拢会当来报名来参加，因为今仔日是过年前最后一个主日，过来就过年，过来就要上课，所以提醒咱连咪礼拜煞会记得会当来报名，毋管你是毋是有参加小组，或者是你希望参加小组，或者是你无参加小组，拢会当来上课。过来，咱嘛要感谢上帝，伫咱的个人，伫咱的家庭，是毋是会当有缘有感谢上帝的所在？感谢过去的一年，咱有欢喜，有艰苦，有失去，嘛有得到，或者是互咱拄着恶担当的代志。毋管怎样，咱拢有通好感谢上帝的所在，敢毋是？至少咱即马阁会当坐伫遮来敬拜上帝，这嘛是通值得感谢上帝的所在。伫咱的周报，咱会当看有页一份即个粉红色。即个过年围炉家庭礼拜的天数，这就是要互咱伫咱除夕咱围炉的时阵，咱除了厝内人团圆来食饭，阁会当用礼拜的方式来感谢上帝。咱会当分享过去一年中间上感恩的代志，阁为着过来的一年，咱的计划。甲期待，咱会当伫遐来分享，互相带导，彼此来祝福，这是更较有意义围炉的方式。咱今仔日所读第2段的圣经节，诗篇134篇。咱知这是一首以色列圣殿暗时祈祷的诗歌。蔡牧师伫12月18号也有用这首诗篇的经文来讲道。这首诗，咱搁一遍来看，伫遮第1节、第2节是遮的朝圣者，遮的伫圣殿伫轮班的祭司，
伫遐来呼吁，伫遐来要求，伫遐因讲，恁遮个迷失伫上帝殿伫侍奉的仆人啊，着称赞上帝，恁着圣所举起恁的手来称赞上帝。伫遐祭司嘛回应，佮甲因祝福讲：愿创造天地上帝对锡安赐福互你。咱注意，伫遮伫原文的内面，头一节有讲到上赞，或者是俄勒，甲第二节伫遐俄勒称谢，以及第三节的赐福，拢是共一个字。伫原文的内底，因为使用的对象无共，所以翻译出来用词也无共款。若是用伫人对上帝，就是俄勒，就是称谢、称赞；若是用伫上帝对人，就是赐福。所以伫遮咱会当有一个画面，当遮个祭司徛伫圣殿，伫遐代表遮个百姓、遮个朝圣者来称赞、来学乐上帝。相时祭司也代表上帝来祝福遮个百姓、遮个朝圣者。当然，咱伫现代，咱知已经无有遮个圣殿、遮个祭司的制度。伫基督教内面，就亲像咱所讲，是万民皆祭司，人人拢是祭司。咱会当随时来到上帝面前来学乐、来称赞、来感谢。相时咱嘛伫上帝面前领受伊的祝福，相时咱嘛对人来祝福。所以伫即个岁末年终的时阵，咱伫上帝面前来献上咱的感谢，将所有的学乐、称赞拢归乎伊。咱相信伫过来新的一年，毋管是啥物款的境遇，若是有上帝甲咱伫地，伊就要赏赐咱教业的快乐，甲教业的稳定。这就是咱上大的福气。愿上帝赐福咱每一个，伫咱的家庭，伫咱的教会，伫咱的社区，伫咱的国家，拢有上帝带领甲保守看顾，佮通过咱诚侪咱周围的人的祝福，咱同心来祈祷。主愿感谢你，因带阮经过旧的一年，当伫即个阮面对新的一年的时阵，阮祈求你继续带领，继续施落你的恩典互阮，就亲像你过去的带领，你的赐福一样，也通过安尼，互阮有信心来面对新的一年。主愿相信，毋管阮拄着啥物款的境遇，若是有主你甲阮三角伫地，主你就要帮助阮，继续来引带阮，来经过遮一切。因为你已经互阮诚侪你的囝儿，你也将你大的恩典福气互阮，互人来看到，相时阮也会当来引带人来亲近你，也互因会当领受你的福气。阮伫遮献上阮的祈祷，拢是我靠救主耶稣基督的圣名，阿门。